Telegram 怎么找到你自己想看的资源？打开纸飞机，在搜索框里输入 ZWKBKB， 看到一个吃瓜频道，进入后，在置顶区域就会给你推荐一个万能的中文机器人。这个机器人基本上任何内容都能搜得到。纸飞机设置里面是没有中文版本的，所以你可以回复汉化，会给推一个中文包安装。有的人在注册纸飞机的时候发现收不到验证码，其实大半夜注册成功率较高，而且要注意自己的 IP。一个好的纯净 IP 会让你事半功倍，千万不要用那种免费，太多人用了再就被纸飞机屏蔽了，怎么可能注册成功？